看着港产片港剧长大的观众来说，看着过去那些一副副熟识的面孔慢慢的老去病逝，心中由不得产生一种凄凉之感。这种凄凉或是感叹时光的逝去，或是怀念昔日的带给我们无数美好回忆的香港艺人，或是追忆我们逝去的青春。大家好，这里是一只西西利，今天和大家聊聊那些年近90的 TVB 老艺人，你是不是都看过他们演过的戏呢？一、张三丰、周聪。周聪1931年生，香港演员，如今已经90岁高龄了。周聪1955年就已经入行，开始在香港拍摄电影，曾经是光艺影片公司的力捧小生，后来加入了 TVB， 成了大家熟识的绿叶演员。他给人的感觉就是特别的慈祥，所以他在 TVB 也经常饰演慈祥的老人。周聪是2001年香港 TVB 版吴启华主演电视剧《倚天屠龙记》当中的张三丰扮演者。2012年之后，周聪一心陪伴年老多病的妻子，便选择完全息影。近年来，他虽然一头白发，但精神奕奕，在内地观众心目中的香港老一辈的艺人，走一位少一位，这是影视圈的一大损失。当然，生老病死无人能躲过，也就唯有盼望健在的老一辈艺人能够平安顺意。二、香港第一丑女于慕莲。就在前不久，一位病愈归来的老艺人的出镜成功引起了广大网友的关注，她就是香港第一丑女于慕莲。然而细看于慕莲的长相，即使是81岁高龄又逢大病初愈，除了稍显憔悴外，似乎也并没有多么丑，相反一双大眼睛还显得特别有神，得此称呼也不过因为她出演了太多丑角而已。去年于慕莲因病入院治疗，经诊断不幸患上了不是癌症的癌症，肺纤维化。疾病的折磨曾让于慕莲一度有了轻生的想法，甚至在进入 ICU 前曾留言好友来生再见。好在经过半年的治疗，于慕莲病情逐渐好转，并于今年4月份出院，中秋之际还能约见好友，也算得上是医学奇迹了。约见好友当天，于慕莲打扮年轻时尚，精神饱满，相较于长期的流食，面对满桌诱人的食物，想必她也难掩激动，竟也能开心的大快朵颐，席间还曾被食物卡喉，吓坏众人，好在也只不过是虚惊一场。于慕莲早在出院后就曾表示不会再拍戏，鬼门关走过一趟的她，最大的希望就是能再多玩几年。三、白眉鹰王古风。说到古风这个老演员，对于这个名字相信很多观众都很陌生，其实这也很正常，这个名字基本不出现在娱乐新闻中，现在的一些新闻媒体焦点都在娱乐圈中小生小花身上，根本没有多余的笔墨来为老戏骨们作传。虽说大家对古风这个名字不熟悉，可是你看到他照片时顿时会发出原来是他的感慨，那是因为古风参演过的作品实在是太多了。古风1930年7月3日出生于上海，属相为马，原名陈思文，于北平就学，早期的时候他在北周的丽园游乐场卖唱讨生活，说起来也是一位苦命人。1965年古风正式加入邵氏公司担任基本演员，拍过100多部影片，是一位著名的性格演员，演技老辣，令人折服。最早他出演的邵氏电影是《独臂刀》，那年是1963年，他在片中出演方刚的爸爸，就是他给方刚一把断刀，从此把方刚的人生给改变了。1982年，他曾以《武松》一片获得第19届台湾金马奖最佳男配角奖。一年后，他再凭《戴罪的女孩》卫冕同一个殊荣。1994年，在周星驰电影《九品芝麻官》当中饰演的水师提督常坤，先后在马景涛和吴启华两个版本《倚天屠龙记》当中饰演白眉鹰王。1996年，在梁朝伟主演的《红星仔之江湖大风暴》当中扮演洪胜。1998年，在陈小春版的《鹿鼎记》当中，他扮演海大富，一个城府很深的老太监，他演起来是小菜一碟。2006年，在成龙主演的《宝贝计划》当中，他饰演任自托的父亲。这些角色虽然都是配角，但同样让观众难以忘怀。古风是真正的老戏骨，可是由于形象所限，一生都在演配角。他是一位被忽视的演员，即便出演了上百部的邵氏电影，最后还是会被人淡忘。他是唯一一位为电影奉献很多，但是电影回报给他的极少的演员。真心祝福他健康长寿。四、一灯大师刘兆明。1931年出生的老戏骨刘兆明同样是90岁的老人了。对于演戏，他可以说是半道出家，尽管如此，他的演技同样让无数观众折服。年轻时候的刘兆明是一名以蓝天碧海为家的跑船工人，
然而，从小对于舞蹈拥有一股强烈热情的他，后来不惜漂洋过海到法国学习舞蹈。后来，他更是成为了首位在国际舞台崭露头角的华人舞蹈家，甚至不少法国的舞蹈家都来找他编舞。回港后，他开设舞蹈学校，所以才有了 Mincer 之称。那时候，包括徐小凤、罗文、汪明荃等巨星都向他来学习舞蹈，而且他还被 TVB 聘请为训练班的舞蹈老师。1979年，已经48岁的刘兆明在徐克的邀请下出演电影《蝶变》，随后他正式加入娱乐圈，不久后签约 TVB。在几十年的 TVB 生涯当中，刘兆明制造的经典角色无数，比如《千王群英会》当中的裘大千，83版《射雕英雄传》和《神雕侠侣》当中的蓝帝一灯大师，《猎鹰》当中的一哥，梁朝伟版《鹿鼎记》当中的海大富，《今生无悔》当中的陈孝全等等，每一个角色都别具个性。电影方面，刘兆明同样表演出色，他的演技更让人叹为观止的便是《倩女幽魂》系列。在《倩女幽魂一》当中，他饰演一位让人毛骨悚然的千年树妖姥姥。然而到了《倩女幽魂二》，他又化身被妖僧逼害的一身正气的忠臣，如此反差的角色在他身上却能够轻松驾驭，实在令人折服。又比如他在许冠杰版《笑傲江湖》里饰演的岳不群，面无表情，不动声色，就能表现出君子剑的性格神髓。2012年，刘兆明的太太因癌症离世，这对于刘兆明来说无疑是人生经历的最痛苦的打击。他曾感慨说，尽管生离死别每个人都需要面对，但是当那一刻真的到来的时候，才发现原来失去一个人就真的等同于失去了整个世界。在2-3年前，刘兆明曾经复出拍过戏，然而他却说自己的所有兴趣包括演戏在内都随着太太的离世而消失了。尽管如今刘兆明的身体还算十分硬朗，然而很多时候香港的市民看到他总是形影只单在公园里发呆，陪伴他的只有香烟与孤独。五、霍姆·黎轩。1983年，亚视经典武侠电视剧《大侠霍元甲》登陆广东电视珠江台，这是第一部在内地播出的港剧，而黎轩在该剧当中饰演的霍元甲母亲便从此让内地观众所熟知。在电视剧当中，他总是饰演一些慈祥母亲的角色。到了80年代末，黎轩过档 TVB。1931年出生的黎轩今年90岁，今年老显得比较苍老，不过日日夜夜有老伴相伴的他日子过得不会孤单。他的父亲是有中国纪录片之父之称的黎明伟，不过年轻的观众也许对于他的侄女黎姿更加熟识。六、纸皮婆婆许碧姬。许碧姬是 TVB 龙套绿叶，因为常常在剧中扮演捡垃圾的路人老太，所以也被香港观众称为纸皮婆。而且许碧姬在 TVB 电视剧的出场频率太多，基本上 TVB 新剧中都会有她的身影，所以导致很多观众以为许碧姬是从小拍戏，是老演员了。真实情况是许碧姬60多岁才出道，现今90岁高龄了，戏龄20年左右。对于 TVB 的老戏骨来说，这个戏龄不算长，很多比许碧姬年纪小的演员或许还是她的前辈呢。说起许碧姬的出道原因还是很令人感动的。在许碧姬60多岁的时候，大女儿突然脑中风，四肢不能动弹，丧失了言语功能。为了鼓励大女儿开心，许碧姬便想着女儿喜欢明星，可以通过拍戏与明星合影。于是许碧姬开始了长达20年 TVB 的龙套之路。许碧姬在剧中的戏份并不多，往往只有几分钟的镜头，甚至连角色的名称都没有，片尾的演员名单也没有她的名字。即使这样，许碧姬也很知足开心，因为可以在片场上和明星合影，然后乘坐1个小时的大巴去疗养院看女儿，把明星的照片给女儿看，逗女儿开心。只有小演员，没有小角色。许碧姬虽然只能演一些路人甲乙丙，但是她依然兢兢业业，努力演好每一个角色。90岁的许碧姬来说，角色无论对白多少，我都喜欢去拍。或许在旁人眼里，许碧姬只是一个小龙套，但是许碧姬凭借着无私的母爱和精湛的演技，打动了与其合作的演员。每一位明星都从心底尊重这位母亲演员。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到评论区留言，别忘了点赞分享哦。